为什么你每天拼命加班，省吃俭用，手里的资产却还是在通胀里缩水，甚至你越努力，内心反而越焦虑？财富有逻辑，成长自悠然。欢迎来到悠然的财知世界，我是悠然。在银行工作那些年，我见过无数每天经手几千万流水，自己却依然在为个人资产焦虑的客户。直到我读到了这本书《纳瓦尔宝典》。很多人把这本书当作硅谷的成功学鸡汤，但我从一个银行人的视角来看，它其实是一张精准的个人资产负债表重构指南。它不教你投机取巧的暴富套路，而是用极度理性的思维拆解了在今天这个时代，一个普通人如何通过构建无特权杠杆，一步步实现财务自由与内心和平。如果你不想一辈子只靠出卖时间换取碎银几两，那么接下来的内容可能会重塑你的财富观。咱们先来理清一个最基础但也最容易被混淆的概念：钱、财富和工作的区别是什么？在银行柜台前，我每天都能看到大量的现金流转，但说实话，那些每天来存取现金的人大多只是钱的搬运工，而不是财富的拥有者。纳瓦尔在书里一针见血地指出，金钱只是信用凭证，而财富才是你睡着时还在为你赚钱的资产。什么叫金钱？金钱是全社会给你的借条。你今天帮别人加了班，送了外卖，或者是做了一页精美的 PPT， 社会对你说谢谢你，这是给你的凭证，你以后可以用它换取同等价值的服务。但是金钱会因为通货膨胀而不断贬值。那什么又是财富？财富是生产性资产，比如即使你躺在床上睡觉，那些依然在运转，在为社会创造价值的机器、软件程序，或者是一家公司的股份。在银行的风控逻辑里，我们评估一个人的财务健康状况，从来不单看他的工资流水，而是看他的净资产结构。工资拿得再高，只要你一停工，收入立刻归零，这在金融上叫做高波动性低防御力资产。说白了，你只是在出租自己的时间，而你一旦开始出租时间，你就主动把自己推入了存量博弈的陷阱，蛋糕不再变大了，大家只能互相从对方嘴里抢吃的。因为每个人一天都只有24小时，你的时间是无法规模化复制的。所以纳瓦尔给我们的第一个底层逻辑就是，你无法通过出租时间获得真正的财务自由，你必须拥有股权，也就是企业的一部分所有权，以此获得被动收入。这就像是你不能一直当那个盖房子的泥瓦匠，你得想办法成为那个拥有房间钥匙并收取租金的人。既然不能只靠出租时间，那我们拿什么去换取股权和资产？很多人第一反应是去学最热门的技术，考最难考的证书。但在日常业务中，我见过太多拿着名校金融硕士学位，考过了专业证书，却依然在做着随时可以被系统替代的表单处理工作的年轻人。这就是纳瓦尔说的，如果社会可以训练你，那么社会同样可以训练别人来取代你。要想不被替代，你必须找到你的独有知识。什么叫独有知识？它不是你通过学校死记硬背学来的标准教科书知识。纳瓦尔定义，独有知识是那些无法被传授但可以被学习的知识，它是你的基因、你的成长经历、你的好奇心以及你长期沉淀的直觉的结合体。举个例子，如果你只是一个普通的程序员，你很容易被 AI 或者更年轻能加班的后辈卷死。但如果你既懂程序，又对艺术设计有强烈的兴趣，同时还特别擅长用大白话跟客户沟通，这三者的交界处就是你的独有知识。在银行人眼里，这其实就是打造你个人品牌的非对称竞争优势。在存量博弈的市场里，同质化的服务最终只能打价格战，利润薄得像纸。只有具备差异化定价能力的资产才能享受到溢价。那怎么找到自己的独有知识呢？纳瓦尔给了一个非常简单实用的定位方法。回顾你10几岁时，什么是你轻而易举就能做好，甚至不觉得那是工作，而周围人却觉得很不可思议的事儿？当你找到了这个定位，你就不再是和10万人竞争同一个岗位的螺丝钉，而是成为了某个细分领域的唯一选择。这时候，合作的筹码才真正交到了你的手里。有了独有知识还不够，你还需要一个放大器。在财富世界里，这就是杠杆。杠杆是普通人与有钱人之间最根本的壁垒。传统意义上，银行最支持的杠杆是资金杠杆。比如你买房付个 30% 的首付，找银行借 70% 的贷款，这就是 3.3 倍的杠杆。但是传统的资金杠杆是有追索权的，它伴随着巨大的风险。如果市场下行，资产价格暴跌，你可能会面临小马拉大车，借钱借到了自己承受能力的极限的窘境，一旦现金流断裂，等待你的就是万劫不复。纳瓦尔在书里把人类社会发展的杠杆分成了3类，咱们用大白话来拆解一下。第一种是劳动力杠杆，说白了就是让别人为你工作，这是最古老的杠杆，但管理人类是世界上最麻烦的事儿，需要极高的管理成本，而且需要特权和资本支撑。第二种是资本杠杆，也就是用钱生钱，这是现代金融体系的核心，但它的门槛极高，如果你没有原始积累或者没有信用背书，你根本拿不到大额资金。第三种则是复制编辑成本为0的产品，也就是代码与媒介，比如编写软件、写文章、拍视频、做播客，这是最民主、最具有颠覆性的无特权杠杆。为什么纳瓦尔极力推荐代码和媒介？
因为在互联网时代，你写了一行代码或者录制了一期视频，你把它放在网络上，一个观众和100万个观众对于你来说增加的边际成本几乎为零。这在传统银行业是不可想象的。以前我们要服务1万个客户，需要建网点、雇柜员、做合规，而现在一个好的数字产品能以几乎为零的成本瞬间触达全球用户。更重要的是，这种杠杆不需要任何人的许可。你想用资本杠杆，得求着银行经理审批；你想用劳动力杠杆，得求着求职者加入，还得支付薪水。但你想写代码、写文章、拍视频，你只需要一台电脑、一个网络连接，今天就可以开始。这就是新时代的财富逻辑，通过独有知识找到定位，然后通过无需许可的杠杆进行无限制的规模化复制。如果你现在正在用下班时间看我的这期内容，不妨在评论区写下你目前最想构建的无特权杠杆是什么？是写一本书、做一款小程序，还是像我一样持续输出有价值的系统化视频？懂得了独有知识和杠杆，我们就可以把它们融合成一个纳瓦尔最著名的公式，把自己产品化。这个词听起来很抽象，咱们用资产重组的逻辑来翻译，自己代表的是你的独有知识、你的真实性、你的个性，因为世界上没有人能比你更好的成为你自己。产品化代表的是你的规模化能力，通过杠杆把你独特的价值打包成一个不需要你肉身在场也能源源不断提供价值的产品。在现实生活中，大多数人是怎么做的？他们只有自己，没有产品化。比如一位优秀的心理咨询师，他每一次咨询能赚1000块，这看起来收入不错，但他的商业模式依然是出租时间，他必须坐在那里付出精力和时间才能拿到这笔钱。如果他用把自己产品化的思维重构自己呢？首先，他挖掘独有知识，发现自己特别擅长解决30岁职场女性的焦虑问题，然后他构建产品，把自己的咨询方法论总结出来，录制成一套精品音视频课程，或者写成一本电子书，这就是媒介杠杆。最后，他建立系统，开发了一个自动化的测试小程序，帮助用户进行初步的心理评估，并引导购买课程。这就是代码加媒介的双重杠杆。这时候，他完成了从一个提供服务的劳动力到拥有生产性资产的企业主的蜕变。即使他在休假、在睡觉，他的课程和小程序依然在帮他服务客户，在为他创造营收。我知道很多人会说，悠然，这听起来太难了，我只是个普通人，怎么可能做出什么产品？其实，产品化的第一步是建立责任感。纳瓦尔强调要以真名示人，承担商业风险。在信用机制里，一个不敢用真实身份背书的人是拿不到优质资源的。这就像银行给企业贷款，我们最看重的是大股东是否承担无限连带责任。你敢承担多大的责任，社会就愿意给你多大的杠杆和回报。用自己的真名去建立影响力，去为你的产品质量兜底，这就是你最强大的个人无形资产。在传统的工业时代，你只要足够努力、足够听话，按部就班的在流水线上干活，你就能获得相对稳定的回报。那时候拼的是执行力。但在今天的互联网和 AI 时代，努力的作用正在被极大的稀释，取而代之的是判断力。纳瓦尔在书里说了一句很残酷但极其真实的话，在一个高杠杆的时代，一个正确的决定可以让你赚到成千上万倍的回报，而一个愚蠢的决定则会让你瞬间归零。在银行做信贷审批的时候，我们经常看到这样的案例：两家规模差不多的制造企业 ，AA 企业老板极其勤奋，每天吃住在工厂，盯着员工节约每一分煤水电费，但他对行业的宏观趋势判断失误，在行业产能过剩的时候，依然举债扩建厂房。B 企业老板可能每天都在打高尔夫，参加行业研讨，但他敏锐地察觉到了消费结构转型，果断砍掉落后产能，转型做精细化出海。几年过去 ，A 企业因为信用额度缩水，以前是银行找他借钱，现在是他求银行别抽贷，最终陷入财务危机，而 B 企业却成为了细分领域的行业标杆。这就是努力与判断力的差别，在错误的道路上狂奔，越努力毁灭的越快。那么判断力究竟从哪里来？纳瓦尔认为判断力来自于深度思考与精神边界的清晰，这需要你保持空闲时间。如果你每天的日程表都被琐事排满，你根本没有时间进行深度思考。同时要理解第一性原理，不要人云亦云，去探寻事物的底层规律。这也是为什么我建议大家在做任何重大的财富职业决策前，先让自己静下来。财富有逻辑，成长自悠然。没有内心的清明，你的所有努力不过是在盲目的消耗生命。我们聊了财富、独有知识、杠杆、产品化、判断力，但这所有一切的终点究竟是什么？纳瓦尔在书的后半部分花了大篇幅去讨论幸福和内心的平静，这也是我个人最喜欢也最契合我品牌理念的部分。很多人觉得等我有了钱我就会幸福，但纳瓦尔说幸福是一种选择，是一种可以培养的技能。在金融圈这些年，我见过太多资产丰厚却依然在极度焦虑中度日的人，他们被自己的资产绑架了，成了自己财富的奴隶。
真正的财务自由不是你可以肆无忌惮的买任何东西，而是你重新夺回了自己时间的支配权。你不用再去违心的迎合你不喜欢的人，不用再去为了碎银几两而出卖自己的健康和尊严。这就是成长自由然的真谛。财富是逻辑的产物，它是你理解了世界运行规律后顺便获得的副产品。而真正的成长是你在获得财富的过程中逐渐理清了自己与世界的关系，最终获得内心的悠然自得。好，聊到这里，我们来把纳瓦尔宝典里的财富心法提炼成3条马上可以落地的行动指南。第一步，停止单纯出租时间，在你的工作之外，立刻着手寻找并积累属于你自己的独有知识。第二步，寻找你的无特权杠杆，开始输出，无论是在公号写文章，在平台发视频，还是写几行开源代码，用编辑成本为0的媒介去放大你的影响力。第三步，用真名建立信用体系，敢于承担责任，把每一次输出都当作你个人品牌资产负债表里的递延资产，静待时间的复利。财富的底层逻辑其实并不复杂，难的是在这个信息喧嚣的时代，你是否能耐得下心去走那条难走但正确的路。好了，这本书我们就聊到这里，希望对你有启发。财富有逻辑，成长自悠然。我是悠然，我们下期再见。